诸位朋友，大家下午好。早上我们提到教孩子礼貌的重要性，所以有家长听了这一席话以后，他的孩子就有很大转变。在还没有听以前呢，他也都跟学校老师讲说，我的孩子从小就不叫人。有没有可能从小就不叫人？所以当父母有一些固着的想法，很可能他的孩子就没有办法有好的引导，好的学习。所以父母所看重的价值观，无形当中都在引导孩子往那个方向去走。假如父母很贪财，孩子也很贪财；父母很好学，孩子很自然也很好学。所以也有家长就反映到说，我的孩子不爱读书。那不爱读书啊，它是一个结果，原因在哪里？我记得小时候，我们家里吃完晚饭，休息一会儿，爸爸妈妈就进房间看书。所以那么小的年纪，其实也想看电视，但是走到父母房里看一下，绕两圈，父母都在看书，所以就不敢大摇大摆在那里看电视，所以很自然的就上楼去了。那不看电视习惯呢，自然也不喜欢看，所以到了初中高中，往往都是我的母亲上楼来叫我们三个人，我有两个姐姐，叫我们赶快去睡觉，不要再念了。所以很多我父母的同事，他们都会问我父母说，你们孩子怎么教的，怎么都不用督促读书，不用啊督促很多做人处事的道理。那我的父母都会回答说，我不会教，我都没有教。那确实啊，在我母亲的感觉里面啊，她没有教，因为她没有用嘴巴教，她用什么？对，但是她在做这些行动的时候，他觉得本来就应该这样，所以他不觉得他有特别要教孩子。那当我们的家长对身教的认知不够，而把教育只放在嘴巴，反而效果就会相当有限。所以我常常在跟一些家长就举一个例子，假如你今天坐在电视机前面，在那里看电视，那你的孩子呢也坐在旁边，那你就对他大声地说，你赶快去看书，不可以看电视。那这孩子依依不舍往房间走去，走到了楼梯口还站在柱子前面站半天。这个时候你会下最后通牒，你假如不上去的话，我就家法伺候了。所以他迫于无奈才上楼去看书。所以虽然他站在书桌前面，但是他的心在哪里？所以我们教孩子要看到实处，不能只看到表象，
很多家长都觉得说，我孩子每天都在书房看书，到底看了什么书他也不知道。所以我们对孩子要更深入去了解，去体会。那当然了，身教的效果特别好，包含这个刚刚提到的礼貌。有一个老师，他带着他女儿到一些亲戚家，遇到一些亲戚啊，他马上就拉拉他女儿，或者呢拉的时候没什么用，就按一下，给他扭一下，他的孩子才有点不耐烦，阿姨好，叔叔好。那有时候一天下来，他的女儿就跟他说，妈，我好累啊，他问那么多人，问得我喉咙都快沙哑了。所以这个方法让他自己啊跟他女儿都觉得很辛苦。后来他转了一个念头，他不再呢要求他的女儿，只要遇到亲友，他都是主动问好，也很自然。过没有多久，他就感觉到呢，他的女儿啊自己主动的就跟这些长者问好。所以啊，我们还是要道法自然，从己身开始去做起。有一个小孩，他在幼儿园上课，他对每一个老师啊也都不打招呼的。后来他的奶奶听了课以后，隔天他的孙女来到学校，就对每一个老师毕恭毕敬的问好。学校的老师都很惊讶，怎么一天的时间有这么大的变化。所以老师也回想到，这个孩子昨天晚上应该钢琴也没弹了，然后舞也没跳了，所有的事都停下来，只做哪一件事？只做行礼问好，可能练了好长一段时间。所以孩子不是不能教，端看家长是否有正确的态度。那我们最后还有自私，自私就是只想到他自己。那一个孩子假如不自私，会处处替人着想，很多坏的习惯自然而然就不见了。所以这个存心呢，是一个根源。那孩子也不是先天就自私，所以人都比较健忘，无法判断出这些行为形成的过程。那我会跟家长提到，说我们回到过去，在孩子一两岁的时候，那全家一起吃饭，爷爷奶奶也在，还有小孩在。那为人父母者，在吃饭的过程，你把菜夹起来，第一口菜给谁吃？诸位朋友，给谁吃？我好像很少看到给爷爷奶奶吃的场景，基本上在餐厅里面都看不到。所以啊，这个菜呢，夹给了小孩子吃。那父母夹以外啊，爷爷奶奶也很疼孙子，当然也不落人后，马上也帮孙子夹菜，
所以孙子碗里的菜啊特别多，特别丰富，所以从夹菜当中我们也可以判断出来家里谁的地位最高。我们成人在事业上有点成就，就已经觉得不可一世，连成人都只要有这个名利的时候就会晃，那个脑子就会晃啊，就会不知道自己是谁了，更何况是一个这么小年纪的孩子，你就把他捧得高高的，他绝对不可能不傲慢。所以地位已经出来，他是家里最高指导单位，所有人呢都要听他的使唤。所以小皇帝啊，小公主就出来了。那俗话又说伴君如伴虎，所以小皇帝的脾气一定怎么样，一定很大嘛。所以现在的小孩十个里面几个脾气不好，真是不少啊。所以根源在啊，都以他为中心的时候，他自私自利，那只要自私自利，他想要的东西要不到，他会发脾气。所有人给予他的，他觉得都视为理所当然。所以《大学》里面提到，知所先后，则敬道矣。所以连夹菜都要有先后顺序的正确。你菜夹错了，我们没有做出为人子之道，相同的孩子就学不到为人子之道。所以很多生活的点滴它都是在伦常大道之中啊。所谓道也者不可虚于理也，所有做人的道理都在一言一行举手投足之间。所以我想到这里啊，也很欣慰，也很欢喜，我爸爸菜没有夹错了。假如我爸爸夹错了，我现在就没有办法在这里讲课了，因为我是有相当的条件可以当败家子。我是独子，又是长孙，又是长曾孙。我记得小时候去给曾祖母扫墓，小小年纪就跪下去，结果抬起头来一看，我的名字居然在墓碑的第一个位置，突然肃然起敬。那中国重视家族啊，确实有好处。你身为长子长孙的人，你就从小就有一份责任心，所以我就必须当这些堂弟堂妹的榜样。所以有这样的身份，假如父母爷爷奶奶依然对我很宠爱的话，那恃宠就而骄了。所以父母并没有这么做。所以我回想小时候，父母把水果拿出来，首先都是先给爷爷奶奶吃。那孩子的心呢，非常敏锐，当你做出孝的行为，孩子看了也会升起一种恭敬效法之心。所以年纪比较大了，有资格去开冰箱了，自然而然也是先给爷爷奶奶吃。那爷爷奶奶最高兴的是什么？
就是他的子孙很孝顺，啊，所以爷爷奶奶也很欢喜，我看了也很满意。好，那现在有一些母亲啊，她买了当季最贵的水果，买回家以后啊，先把它藏起来，等公公婆婆都去睡觉了。你们怎么这么有经验的呀？哎呀，人算不如天算，千算万算比不上老天爷一算，老天爷是道法自然，上行下效，你把这个最好的只留给他吃，他往后把最好的留给谁吃？给谁啊？他儿子啊，等不到他儿子，一定给他女朋友吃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是用好恶的心教他，不是道义。我喜欢谁，我就对他好。所以往后呢，他遇到女朋友，他觉得他最喜欢他，你父母就摆一边了，不用等到他的孩子来。所以不能教他用好恶的心，应该教情义恩义啊，才对。那有一位老师，他听完以后啊，有一天带他的女儿啊回外公外婆家，那刚好很多亲戚啊一起吃饭，那他女儿就说：“妈妈，我要吃红薯，要吃红薯。”叫他妈妈把红薯扒开来，本来都先拿给谁啊？拿给自己的女儿嘛，但是已经学过了，就开始啊扒给外公外婆，然后给每一个长辈，到最后一个的时候给他女儿。当他把最后一半呢给他女儿的时候，他的女儿跳起来：“为什么我是最后一个？”你看这么小年纪啊，四五岁而已，你看最后给他的发脾气呢，为什么最后一个给我？他的妈妈很冷静，就跟他说：“或饮食，或坐走，长者先，幼者后。”他女儿有背《弟子规》。突然一句，突然听到这一句，我很熟悉。想了一下，对哦，心里就服气了。所以教孩子啊，还要有共通的语言。你要跟孩子一起学，我们都是圣贤人的学生，都应该依照他们的教诲去做人处事。你没有在这个根基之上，孩子的心中也没有分寸，也没有行事的准则。所以除了让孩子背以外，在生活上跟经文相应的机会点，我们也要教导，那慢慢这一些教诲啊，就会放在啊孩子的心中。所以已经教错了没有关系，马上可以修正过来。那在教导这一些正确的做人态度，也要相当谨慎，就是教育的敏感度要很高。比方说孩子读小学一年级，他的作业本没有带，打电话回来，妈妈接起来了，那诸位朋友你会怎么做？哪一位女士，你的孩子现在是小学一年级的？
有没有？我曾经也问过一个父亲，他连想都没想，赶快拿过去吧。孩子很缺责任心，那责任心怎么培养？要让他对他自己做的事负责任。所以今天他的作业本没有带，是谁造成的？他自己嘛。你今天把他送过去了，他会觉得往后只要我出状况了，就会有爷爷、奶奶、爸爸、妈妈，甚至于现在还请一些小姐姐，通通啊会来帮他收拾，所以他的警觉性、责任心呢，自然就下降。所以卢叔叔就跟我提到，他的女儿小一第一次没有带作业本，第一次很重要，第一次正确的，往后就都对了。他女儿在电话那头说：“爸，我们家离学校这么近，你帮我拿过来吧。”叔叔对女儿讲说：“没有带作业本是你自己犯的过错，被老师处罚也是应该的。”就把电话挂掉了。所以能舍非无情，给孩子挂电话是为了让他更谨慎，而不是无情。所以教孩子过程呢，必然要注意刚柔并济，恩威并施，有威严，有慈爱，但是要掌握中庸之道。你今天处处啊只会关怀他，对他都不严厉，都没有原则，那他一定会没有分寸，会骑到你的头上去。那你今天对他相当严格，都没有一些关怀，没有一些爱语，那他跟我们的距离啊就会拉得太大，父子之间呢就没有亲密度，所以这个掌握的分寸很重要。所以把电话挂掉是告诉他做事的原则。等女儿回家了，这个时候要不要继续骂他？他已经震撼了，他已经在学校被处罚了，这个时候应该是慈爱他的时候，可以把女儿叫过来。他就对他女儿说道，他说：“今天有没有被处罚？”女儿点点头。接着他说道：“爸爸有一个方法可以让你往后啊不会因为没带东西而被老师处罚。”所以孩子犯错的时候，往往是危机可以什么变转机，反而是一个好的机会点。父亲这么一讲，女儿整个专注力啊也集中过来。接着父亲就提到，只要你睡觉以前把联络簿拿出来，明天有什么课，应该带什么课本，应该带什么作业本，都列在联络本上，只要把这个书本作业本放进书包了，赶快呢把它打勾，确定通通都带齐了，你可以睡得安安心心的。所以女儿当场啊就学会了。所以一个孩子的管理能力什么时候建立？
什么时候？从小做事就在建立，绝对不是出国读 MBA 才叫学管理。当一个 MBA 毕业以后，你看到他的房间乱七八糟，你觉得他会有管理能力吗？那他念的大半都是纸上谈兵而已。所以他这么指导孩子，那从小他孩子做事的方法仔细度啊，就比一般的小孩要高。那像孩子有时候拖拖拉拉，也很容易迟到。所以我们观察到孩子这些现象，都应该要有处理对治的方法。你可不要就在旁边一直唠唠叨叨，念久了他怎么样？他听烦了。所以有一个老师，他的儿子也是读一年级的时候，啊，早上爬起来也是拖拖拉拉，他也没说他。后来他带着孩子去上课，已经迟到了。他的孩子上楼去，一看同学都到操场了，他的儿子也不去了，就自己啊待在教室里。他的母亲发现了，就想说打一通电话，想说老师应该会责罚他，所以中午他的儿子回来了，他看到儿子的脸上没什么有被处罚过的痕迹，所以显然他的老师并没有批评他迟到的事情，所以这个母亲下午就主动打了一通电话到学校去。他的老师接到电话，他接着就跟老师讲，他说我的孩子今天迟到了。老师接着他的话就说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他接着也说怎么会没有关系，孩子迟到了，第一次迟到假如没有纠正，那他往后不就养成习惯。那这个老师听了以后啊，也很惊讶，他说一般的家长打电话来都是要解释他孩子的过失，都是帮孩子找台阶下，而这一位家长居然是打电话来请求老师要批评，要骂他的小孩。所以我们从这一位老师的反应也可以了解到，现在的家长对教育的分寸拿捏得不恰当。当从小帮孩子演过是非，那他很多习性就养成。所以小孩的老师呢也笑得很开心，说好，既然你是来讨批评的，那我一定照办。好，所以下午他的孩子回家了，一回到家里啊，什么都没做，马上去找了一个闹钟，然后就把它调到6:30要起床。这个母亲也很耐得住性子，就在旁边默默观察。后来他的儿子调到6:30，好像心里才比较踏实一点。然后他就跟他的儿子讲，他说儿子啊，你现在调6:30，待会我们吃饭的时候闹钟就响了，所以一天有2个6:30，顺便教他看时钟。
所以你吃饱饭过了六点半以后，再去调整，那明天早上六点半就会叫了。所以他第一次犯错，你纠正他，往后他就会自己去找方法。所以这一个孩子出外也都带着他这一个闹钟，跟他相依为命的。那孩子没有礼貌，我们也要在生活点滴当中去注意，去修正。有一个小孩，他有一天敲他母亲的门，要找他母亲有事，结果他的奶奶就走过来对他说，要请他去吃东西。那这个小孩啊，就对他奶奶说，你别吵了。这句话严不严重？对于长辈不恭敬，已经为往后埋下祸根了。我们常常看到很多忤逆的事件出现，而这么偏颇的行为啊，往往都起源于从小一点一滴的不恭敬。所以庄子有一句话，飓风起于屏幕，一个可以造成重大灾害的风灾，也是从小小的一阵风，小小的只能把屏幕这么小的植物啊吹动的风慢慢聚成。所以教育一定要防微杜渐。所以他打开门就对他儿子说，跟奶奶道歉。你看当场啊，这个机会点就要让他懂得恭敬。结果他的孩子呢不肯讲，所以你看孩子才六岁，脾气就怎么样，很硬了。他的婆婆在旁边就说，不要道歉了啦，天气这么热。结果讲了几次啊，孩子还是没反应。这一位老师啊，马上呢转过头啊，对他的婆婆说道，他说，孩子没有教好啊，是我的责任，我跟你道歉。就跟他的婆婆啊说对不起。他的儿子看到这一幕啊，眼泪就掉下来了。孩子掉下眼泪代表有羞耻心。那接着这位老师就跟他的儿子讲，你看你犯了错误，奶奶啊不止没有责怪你，还一直替你着想，还怕你在这里太热了。结果这么一讲啊，婆婆听了内心怎么样，很感动啊。你看媳妇都能了解我的用心，所以婆婆听完了就走了。那当媳妇这一段话讲出来的时候，婆媳之间的距离啊就怎么样，拉近。假如婆婆在那里说，哎呀别道歉了别道歉了，你马上说，我在教孩子你看不懂吗？那就麻烦了，你要把婆婆的存心啊点出来。所以往后啊，他说他让他的孩子去做家事，他的婆婆呢都没有话说，都很配合，代表啊他也认同孩子，那媳妇啊在教他的孙子。
那有一个家长，她的婆婆就帮孩子扒葡萄，请孩子吃葡萄都怎么做法？都一定把它怎么样剥到好好的。所以曾经有大学生客人到别人家里，人家端葡萄，他说这样子的葡萄我不会吃。还有一个8岁的孩子，端上来一盘茶叶蛋，他说茶叶蛋怎么吃？旁边的朋友跟他说，你把它敲一敲啊，把它剥开来就好。结果他拿起来就往地上一扔，没有扒过蛋壳啊。所以这个都事后的不像话了。那她的婆婆在帮她的孙子扒葡萄皮，她就跟她婆婆讲，她说：“你别剥了，让孩子自己剥吧。”那婆婆说：“啊，没关系的，我帮他做。”她劝了2、3次啊，火都上来了，就对她婆婆说：“你的手啊，不会比葡萄皮干净的。”婆婆一听，火冒三丈，我怎么做都是错的，就走了。所以啊，家庭里面绝对不能情绪啊用事，不然到时候就很难教小孩。那当婆媳发生口角的时候，孩子站在那里学到什么？他一定感觉人跟人很难和睦相处的。所以这一位老师啊，他对于孩子不礼貌的行为，他也相当有敏感度。所以教育孩子，爷爷奶奶、爸爸妈妈，甚至于是家族里面的长辈，都应该啊有一些正确的共识才行，不然夫妻之间教育的观念不同，很容易就发生冲突了。或者父母的教育孩子的态度跟爷爷奶奶不一样，这样也很难教。所以很多女士，他都会反映到心有余啊，力不足。我的公公婆婆又不能配合，所以我们不要先想困难。你先想困难呢，他就越来越难。我们应该啊，找方法才对。所以我记得我小的时候，每一次要被父亲责罚，我的爷爷奶奶就会站起来，然后对我说：“说你调皮捣蛋，被爸爸处罚，活该。”所以两个老人家就上楼去了。他们一上楼啊，我就没有援兵可以相助，所以那个时候都觉得，爷爷怎么这么无情？现在自己教书了，突然觉得爷爷很有智慧。所以我妈妈也说到，我的爷爷常常跟她说，孩子不乖啊，就要打。所以确实，一个家庭教育的观念假如一致，那孩子教起来就轻松。那有一位母亲，刚好我到深圳去讲课，她也很善巧方便，就把她婆婆一起带来听课。结果听完课以后，她的婆婆走到我们前面来，她说：“我的媳妇教对了，我教错了，孩子不可以宠。”
我看他媳妇在旁边哈，哎，默默无语，但是心里很欢喜。这个时候你可不能在旁边又加一句，对嘛，我都跟你这么讲。这个就太外行了。你这么一讲，婆婆的面子往那里摆。所以人哦，言语不要太急躁，反而会形成哈不好的作用。刚好我有一个朋友啊，他们夫妻也都跟我挺熟的。他的妹妹有一个外孙啊，有一个女儿，都是他的母亲在带。他也看到这母亲呢，有很多娇宠的地方，但是他们跟母亲讲啊，母亲就不容易接受。那刚好有一天啊，他父母啊请我吃饭，那吃完饭，因为他们有做介绍，有提到说我是做国学启蒙的，所以饭后他的母亲也跟我闲话家常啊，很自然啊就聊到这个教育孩子上。那当聊到这些观念的时候，他的母亲也在那里说，嗯，对对对，这样才对。就他两个夫妻也在旁边，我不是早就跟你讲了，你就是不听，我在那里也不知如何是好。所以我们对于人与人的一种互动啊，要有更敏锐的观察力跟体会能力。那假如公公婆婆啊跟我们的教育观念还不能很一致，这个时候啊，你可以在家里放，我们在香港啊有讲四十片的碟，那尤其哈讲儿童教育的那几片啊，你要做记号。那做好记号，就常常在那里看。那你也不要说婆婆来，这个叫教育孩子的，赶快下来听，他呢也不大舒服。要道法自然，你就慢慢看，一边看呢哈哈笑。他会觉得哎，这个怎么这么有趣啊？他自然而然呢就站一下，站三分钟就变成坐下来了。刚好要讲到教育孩子的时候呢，你就赶快离开，不然他会不好意思嘛，哈。哦，你一离开，哎，他一看，哎呦，我媳妇教的才对，我教错了。自然而然，那顾及了他的面子，也达到了目的。所以，很多时候啊，可以善巧方便。好，不止婆婆可以这样，先生也可以这样做。好，所以这个叫借力使力。那我们刚刚提到的都是救世的方法。那诸位朋友，孩子的一些坏习惯绝对不可能了，只有这几项。所以往后你发现一些问题的时候，一定要思考这个是结果，原因出在哪，我们从原因上来对症下药，而对症下药当中啊，一定要抓住以身作则，要抓住胜于死，抓住机会教育点的这一些原则。那当然，救师的过程也在长他的善。我们早上也提到百善孝为先，百善孝开了，百善自然而然就开。那如何教孝，同样还是以身作则重要。有一个女士
他听了弟子规，他们在深圳，当初我要到深圳去的时候，因为当地有很多有心的老师推展德行教育、经典教育也有一段时间，那他们也希望有老师能够来讲经典，可是他们的认知里面都觉得呢，应该来讲《论语》、讲《中庸》、讲这些经典，结果我只会讲《弟子规》，他们想说摸鱼黑马赫了哈，既然讲《弟子规》就讲吧。所以其实啊，我第一堂课底下有很多老师是带着怀疑的眼光，《弟子规》有什么好讲的？结果我第一次去上了几节课，就有老师啊来跟我讲，他说还没有听《弟子规》以前呢，他觉得他善根深厚。结果听了《弟子规》以后啊，他觉得他什么都没有做到。那诸位朋友，是觉得善根深厚好啊，还是觉得什么都没有做到好？什么是修行啊？修正错误的行为叫修行，发现自己的过失，才能够真正让自己的德行提升。还有一个老师很有意思，他说我回去把《弟子规》啊，仔仔细细从头看到尾，我只能做到一条。他说是便尿回则净手。没关系啊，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只要有勇猛的心，提升的一定会很快。所以这其中一位老师啊，他学晚了，他就要去落实。那因为在大陆，5月1号，他们有放大假，有放7天的大假。那刚好在这一段大假期间是他的生日，那他也回到自己的家里，刚好儿子先生啊也陪他一起回去。那当天呢，他就搬了3张椅子，然后就对他父母还有他的外婆说：“你们呢，请坐。”那母亲比较敏感，觉得这个气氛呢，怪怪的，有点不自然。等父母都坐好了，他对着他们说：“他说35年来啊，让父母操了很多心，也付出了相当多的心血。那现在啊，我已经在接受圣贤教诲，所以往后啊，我一定会尽心尽力做一个好女儿。那今天是我生日，生日是母亲的受难日，所以今天我要表达我的感恩之情，所以跟父母行3跪9叩礼。说完，这位老师啊就跪下去了。第一拜拜下去，他的母亲呢，眼泪就掉下来。其实母亲的眼泪并不是希望孩子给他什么回馈，只要我们子女能了解到父母的苦心，他们就很安慰了。接着这位老师又拜第二拜下去，他的儿子就走到他父亲旁边，开始帮他父亲按摩，好像在
母亲行孝的这个气氛里面，他没做什么事哦，觉得怪怪的，所以很自然呢，就跑到父亲旁边开始帮他服务了。那一天，他们夫妻回去，才一进门，他的儿子就对他们夫妻说道：“他说明年我生日，我也要拜你们两个。”所以这个以身作则效果特别明显。那有一位长者，他60多岁，他已经接受过9次化疗。当他做到第9次的时候，他觉得他可能快不行了，所以打了一通电话给他的儿子。他的儿子在日本。那这一位长者，他有3个兄弟姐妹，他的母亲在他们小时候啊，就含辛茹苦养育他们3个人，因为父亲比较早过世，所以当他们都长大以后，他的母亲因为长期的生活压力啊，结果精神啊出了问题，所以他们3个兄弟姐妹啊，马上因为母亲这么辛劳，他们也都很有孝心，就商量把母亲接过来，然后他们住在很近的地方，共同来照顾母亲，照顾了20多年，他的母亲的精神状况啊就恢复正常，所以这一份孝，这一份爱啊，确实可以让严重的疾病啊也能够转变过来。他的母亲现在已经90多岁了，还可以煮饭，可以下厨，所以他自己的小孩从小就看到母亲这样的孝心，所以一听到他的母亲身体已经快不行了，他马上啊把他日本所有的事业通通放下不做了。他的儿子这一个举动啊，也让他的这一些朋友很惊讶，哪有事业到顶峰的时候说收就收，所以那一份孝心啊很恳切。所以他回来之后就全力啊照顾他母亲，结果本来母亲已经快要不行了，由于这一份孝心，他母亲的病情快速好转，现在还可以到名山宝刹去游玩。所以确实这一份孝心可以治病。当然他的儿子能有这么样的表现，也都是上行下效。那教孩子孝，除了以身作则以外，我们还要亲师合作，跟老师密切配合。所以在古代，老师跟父母配合得相当好，父母教小孩尊敬老师，老师教小孩孝顺父母。那现在父母有没有教孩子要尊敬老师？这一点就比较忽略掉。当
小孩对老师不恭敬，老师所讲的话自然就没有很强的影响力。所以我们曾经在马来西亚讲课的时候，有一位朋友就提到，有一个学生在学校被老师批评，结果回家以后，这个孩子跟父亲讲了这件事，他的父亲隔天就带着律师去找校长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些家长这么做有没有理智？没有理智。他这个动作一做，他觉得他占了上风，其实他毁了孩子一生的学业。当然他的智慧也不可能开了，因为他对老师已经失去恭敬之心。而一个人的学问从哪里求啊？从恭敬心中求。所谓一分恭敬得一分利益，十分沉静就得十分利益。所以父母教孩子尊重老师很轻松的事，却带来孩子一生长远的影响。所以我们小时候假如在学校被老师处罚，回家敢不敢说？说了还要被骂一顿，更糟还要被打一顿，所以都不敢。甚至于父母了解到在学校被老师处罚，隔天拿着芭乐拿着水果到学校去谢老师。当这个动作一做，孩子看在眼里，以后在学校敢不敢嚣张？那不敢。结果我在教书过程，往往学历比较低的家长都会对老师说，老师你怎么教都好，该打的时候你就打，不要客气。反而学历越高的家长看到你呢，连一句话都没有，有时候连招呼啊都不打。好，那这一节课我们先上到这边，谢谢。